三国时期除了曹操，还有哪些人有过屠城行为？其实除了刘备，基本上都有过。对于百姓来说，整个东汉后期都在上演着死神来了。这些军阀们说实在的，个个都是屠夫，而曹操呢，只能算是这帮人里面能力比较出众的一个佼佼者而已。可能很多人都只知道曹操屠过徐州，但这并不代表着其他的军阀就是什么好东西。咱们挨个看一遍哈。先说最早登场的董卓。根据《三国志·魏书·董卓传》当中的记载，董卓派他的部下去洛阳东南处的阳城去巡视，正巧遇到了当地百姓们举行歌舞祭祀，祈求来年丰收。祭祀的时候肯定会准备很多贡品，结果这帮士兵就围了上去，把正在举行祭祀仪式的百姓全给抓了起来，连牛车都抢走了。然后呢，把抓到的男子全部杀死，砍下的脑袋一颗一颗的挂在车辕上，妇女跟财物就装在车上，驱赶着牛车一辆一辆的返回了洛阳。对上就谎称是消灭了贼寇，大获全胜。蔡文姬在他的悲愤诗当中就写过，着重来冬夏，金甲耀日光，平土人脆弱，来兵皆胡枪。董卓是东汉地方军阀化的第一人，从他这开始就没开过什么好头。他不但屠城，而且还纵容自己的部下杀良冒功，自己骗自己。董卓的部将李傕、郭汜那也是一对骄兵悍将，对待老百姓上和董卓也是学的有模有样。根据记载，李傕、郭汜在击退了吕布之后，就在长安城内开始撒花了，杀之西尽，死者狼藉。而之后的袁绍也是一个德行，《资治通鉴》当中就有记载，袁绍为了和公孙瓒争夺青州，双方是你打我，我打你。可是这两个人打仗不好好打，反而是互相的杀害和劫掠百姓，差点把青州杀成了无人区。至于东南的老孙家，你别看孙权打仗的水平一般，可屠起城来也不含糊。他哥哥孙策当年在江东就屠过城，而他呢，则是在自己一生也过不去的合肥周围闹了起来。当孙权带着吕蒙、甘宁二人攻到了宛城之后，就在当地大肆屠城。史书当中记载是醉屠其城，枭数首，袭其部曲30,000余人。等杀过瘾了之后，孙权就奔着合肥去了，结果大家也就都知道了。可以说在当时屠城几乎成了一种常态，反而就显得刘备这个人有点非主流了。这也是几千年来刘备在基层百姓心中分量大的一个原因。在历史当中，那些大人物可能会因为各种各样的利益去牺牲别人，但是广大的群众在道德上的要求往往都很直接，那就是人好一点，处得来。所以对于当今的有些人总是以统治者的角度去赞美曹操、袁绍，讽刺刘备，但真的放到历史上，其实绝大多数的人都只是军阀刀下的冤魂而已。